有一种不用吃硕就能治好感冒的方法，非常好用，感冒咳嗽再也不用吃硕。配料：大蒜瓣2颗，冰糖大块点的1粒，小点的2颗，水小碗的多半碗。做法：1. 成人取大蒜7至10瓣，小儿取2至5瓣，放案板上拍碎，或者切成片都可以。2. 放入小碗，加冰糖，加入约小碗高度2/3的水，放入蒸锅。3. 找个小碟子将碗盖上，防止蒸的时候锅盖上的水滴进去。4. 大火烧开后，改用小火蒸15分钟即可，每日2至3次，一次小半碗就可以喝的时候把蒜捞出来。大蒜味辛，性温，入脾、胃、肺经，具有温中消食、行滞气、暖脾胃、消积、解毒、杀虫的功效。大蒜治疗寒性咳嗽、肾虚咳嗽的效果非常好。大蒜中含有一种叫硫化丙烯的辣素，对病原菌和寄生虫都有良好的杀灭作用，可预防感冒，减轻发烧、咳嗽、喉痛及鼻塞等感冒症状。而且大蒜中含硫化合物还具有极强的抗菌消炎作用，对多种球菌、杆菌、真菌和病毒等均有抑制和杀灭作用，是当前发现的天然植物中抗菌作用最强的一种。如果情况严重，建议您还是去医院。冰糖味甘，性平，入肺、脾经，有补中益气和微润肺的功效。冰糖养阴生津，润肺止咳，对肺燥咳嗽、干咳无痰、卡痰带血都有很好的辅助治疗作用。